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437集。今天的话呢，给大家介绍的这款黑豹，但其实呢，它的名字叫做 Ravage，也就是音波磁带部的里头那一条机械狗。那其实机械狗这个名字其实是翻译错误了啊，它其实是美洲豹或者是美洲狮，反正是猫科动物。那么这个家伙呢，确实就是 G1 的那一款这个音波的磁带部队。它经过长时间的生存下来之后呢，有来到 BW 这个世界，然后这是盒子后面的盒喙啊，从这个磁带弹射出来，然后变成一个黑豹造型的机器人。它跟恐龙王呢有一段对手戏啊，这个剧情的话呢，各位有兴趣可以去补完 BW。那后面附带的这个场景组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啊，这里有都是一个立体的一个复调，可以把磁带给放进去，然后我们就看到玩具的本体了啊。那非常让人赞不绝口的是它的这个机械狗，它是复刻了 G1 的模具。我初拿到的时候呢，从盒子里头打开，哎呀，居然有这个漂亮的金属电镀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然后一摸，居然有冰冷的手感啊，并不是螺丝钉，而是这个手啊，不，也是个脚啊，是真正的金属部件啊，合金部件。所以它，我就推测它是 G1 的。复刻问了几位朋友啊，果然就是，但是这个玩具非常的薄啊，如果你要让它站稳的话呢，是需要一点技术的啊，但是作为一个变形金刚的平衡大师，这个是难不倒我的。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用了这个 Kingdom 那个黑豹吧花豹的那个模具下去做改的啊，基本上差不多。然后它的一个武器啊，按照说明书的设计，它是往后发射啊，那如果你要反过来，把它弄成是往前发射，比较不顺手啊。这里它前面干涉太大了啊，这个大概也是它为什么要把它往后发射的一个原因了。那两者的话呢，都有这个背后这个武器，各位看一下就知道了。我这一款的话呢，以这个头啊稍微有点松，但是这样甩还不至于说到完全松弛了，但是你就可以感觉你推一下就有点松。整款玩具的做工的话，只要是球关的部分呢，都感觉有一点松，但是不是非常的松。然后非球关的地方呢，只是都偏紧。以我手上这一款是这样子的啊，然后这个头雕，哇，真的是好看。这个是人形的头跟兽形的头是共用的，然后这个银漆啊，有点哑光的感觉，其实做的质感是非常可以的。以我的标准来看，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玩具。那我们就示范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。我们先从这个磁带开始。磁带的话就很简单啊，首先把这个武器取下来，就先把这个大头、尾巴，那脚的变形一样是要从头开始变。那从头开始变，你是把它往后面折进去，这个地方啊，记得要把它给推进去。那这里会有一个空洞啊，会有一个空洞。然后脚的话，后肢再往前面，这样子把它给堆进来。好，它的一个磁带就完成了啊。中间的话呢，就是因为有这个金属部件的关系，所以这款玩具的话呢，重量感是非常沉的，就没有推到底，是不是？好，大概就这样子吧，放着就没有问题了啊。磁带，那这个磁带大小能不能放进现在的音波的胸口？哎，没有事啊，我的玩具。再把它翻出来，实在太累了啊！各位自己知道一下就行了。那这一款黑豹把它变形成人形的话，就更加的简单了。这个腿的话呢，只需要把它往前面给拉直，然后这个脚的话是往前面这样子，往前面推过来，到这边，腿就算完成了。它的尾巴只需要往后面推一下，不需要把它给拔掉了啊。然后的话呢，这个头啊跟身体的话呢，是从这个地方。首先呢，它这一片啊，胸部的应该说脖子吧，它跟这里是有两个凸，是稍微可以卡住的啊，稍微可以卡住。虽然卡的不是很好，但是有比没有好。然后从这个地方把它给解开，这里解开，然后是这个地方啊，有个凸，跟它把它解开。然后呢，这里是胸口，把它给挑出来。挑出来的时候呢，这两片部件有时候会卡住，因为它这里会有一个，算是把它扣住，其实也不能算扣住，但它确实会影响到我们把胸口拔出来啊。如果没有推胸的时候呢，没有很顺利把它推出来，我们就从后面啊稍微协助顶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手给推出来，这个都是很
很容易的啊，这个变形是非常直觉的。然后到这个时候，我们就把这个给推回去。手的话呢，就直接往后放就行了。哦，不对，这里这个头要把它往内放。好，这个地方乌漆嘛黑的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得清楚啊？这里有个凸，这里有个洞，把它给扣进去。好了，然后前后的话呢，是有一个锁扣在这里。太黑了，我这样我自己看都看不清楚啊！这里有一个打光要怎么打？打到这里，反正这里有个凸了啊！反正我很执着，一定要把这个部分照出来给各位看一下啊！好了，然后就把它扣进去，这里啊都扣进去了啊！反正你们就当作有看到吧。然后它的二头肌非常的紧啊，以我手上这一款非常的紧，然后手拳头啊。可能要转了一个角度，因为它的这个转轴是这样子，然后它这个头啊就直接爆头跟人头不对，都是爆头，对，反正就是这个头型是共用的，后面应该就是往后面垂下来就可以了。那因为它并不是花豹啊，所以也就不用特别把它转个什么交叉啊或什么的啊。然后这个武器把它握在手上好了，好，另外一只手就暂时给它空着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人的一个形态，非常非常的好看。它身上的银漆有一点哑光，还是应该讲香槟银的感觉。我光是这样子，你这样静静的凝视这款玩具，都会觉得说这个东西质感应该还不赖，跟这个照片相比啊，其实差不多，非常的不错啊。你看我很少对一个限定版的玩具呢赞不绝口，通常限定版的玩具都是卖一个就是量少，然后不容易买到，然后比较贵啊。但是这一款是真的会让我觉得做的有它的一个收藏价值啊，特别是这个还是 G1 复刻的一个磁带，然后本身玩具的本体我手上这一款实在是问题不大啦，虽然有几个地方关节是偏松，像这个头，但其他大部分都没什么问题。那现在的话好像这一款在台湾是比较缺货，比较贵，好像要卖到台币现在好像1700块钱吧，但是我是很早我就预定，而且真的有拿到啊，我是1260块钱啊就买到了啊，个人觉得蛮喜欢的啊，有买到我想要的东西啊。我们可以把这个场景的话呢稍微去把它给还原一下。那今天就给各位进到这边，蛮推荐这一款的啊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